榴莲这么多是份晚上火锅看能瘦多少？瘦多少？我的乖！大早上的，这真的好吗？这我觉得今天最少5斤打底。毕竟快乐都是要付出代价的。软糯香甜，特别香甜。烤过的榴莲太绝了。怎么？我们河南人都是怎么吃饭的？喝一些完了，大娘。这榴莲香很。这烤榴莲香得很。哎呦娘！这烤榴莲可贵。就这1块2块多块钱，比我的命都贵。哦，那二管给你买，那2不中，2才6岁。早饭结束。饭，螺蛳粉呀，螺蛳粉，香喷喷的螺蛳粉。什么？总不加料了？唉，不加了，晚上还要吃大餐呢，大家就要破产了。馋肚子了，发现吃螺蛳的都有个榴莲味儿。很多姐妹啊都说我这个锅为什么不洗干净？我那是不洗吗？我那是洗不掉，它已经焊上面了，属于是。饭后5条皮肤，下一个超模就是我。晚饭，火锅。马肚呀马肚。茴香小油条。小腊肠呀，小腊肠。大虾。鸡爪，煮过的更入味儿。海鸭胗，晚饭结束。Tomorrow.